咳嗽嗓子疼最怕它，一杯不到3毛，坚持1天喝2杯，嗓子越喝越舒服，效果太棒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。首先我们准备3瓣大蒜，我们先把大蒜表皮剥掉。接着我们再用刀把大蒜拍碎，让大蒜静置15分钟，这样可以使大蒜中蒜氨酸与蒜酶在空气中充分结合，产生大蒜素。而大蒜素呢，具有很强的消灭病毒和杀菌的能力。再来3颗冰糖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一个小碗，把冰糖和静置的大蒜一起放进去，然后再倒上适量的清水。现在我们就可以下锅蒸了。我们要在碗上面扣个盘子，防止锅盖上的水滴进碗里。大火烧开后，改用小火蒸10分钟。大蒜水发白就可以了。等碗里的水温合适，大蒜不用吃，1天2次，喝了马上就不咳嗽了，效果立竿见影。这个方法每次都管用，现煮现喝，效果是杠杠的。中医认为大蒜性温，入肺经有止咳、杀菌、驱虫等功效，可预防流行性感冒。而冰糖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大蒜加冰糖会增强止咳效果。好了，这个大蒜煮水就分享到这里了。需要的时候不妨在家试一试吧。大蒜是一种不可或缺的调味品，然而许多人都不喜欢剥大蒜的皮，因为这个过程通常很繁琐且耗时，特别是用手剥皮时，往往会留下浓烈的气味，让我们的手指长时间散发着大蒜的味道。今天再与大家分享一些简单而实用的技巧，让你能够迅速、轻松地剥下大蒜皮，省时省力。剥大蒜技巧1：水泡法。这个方法不仅是我家常用的，也是很多饭店餐厅在用的方法。先把大蒜一瓣瓣地掰下来，放到一个大点的碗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大蒜浸泡10分钟。大蒜经过浸泡以后，蒜皮就会变软，这样在去皮也是特别轻松的。大蒜非常完整，用完的也容易保存。如果时间充足的话，浸泡半个小时以后，基本上用手轻轻捏一下就可以去皮了。做菜之前就可以先把大蒜泡上，临起锅之前再把大蒜取出来去皮。今天一早做了一个试验，除去浸泡大蒜的时间，一头蒜去皮只需要30秒，手不痛不脏。剥大蒜技巧2：手剥法。我们将大蒜取出来，然后将它最外面的外皮全部剥掉，剥完再将大蒜掰成一半一半的。接下来将大蒜瓣放在手中，然后捏住大蒜的两头一捏。在这里要注意一下，用的力道不能太大，稍微用力表皮就会裂开，这样剥表皮的时候就非常容易了，剥出来大蒜也非常完整，而且速度特别。剥大蒜技巧3：微波炉去大蒜的皮。只需将整个大蒜放入微波炉中加热。微波炉作为一种加热设备，本质是利用微波能量来加热食物。整个大蒜放入微波炉中时，微波能量会迅速穿透大蒜的外皮，与其内部的水分分子相互作用，这导致大蒜内部的水分迅速蒸发，产生高温和压力。从微波炉中取出大蒜时，只需用轻轻的压力，大蒜的皮层
几乎可以完全脱落。使用微波炉来剥去大蒜的皮，还有一个好处，那就是可以将强烈的大蒜味道降至最低。常规剥皮方法中，往往需要用手直接接触大蒜，导致难以去除手上的气味。而使用微波炉，只需用轻轻的触碰，就能轻松剥离大蒜皮，从而避免了浓烈的气味沾染双手。这个小技巧不仅省时，还能让你的双手远离浓烈的大蒜味道。剥大蒜技巧4，同样是取出需要剥皮的大蒜，先把大蒜的外皮全部剥掉，然后将大蒜掰成一半一半的。再准备一个塑料瓶子，将塑料瓶子的头部剪掉，把大蒜全部放进去，放完之后再给它盖住，然后使劲的摇晃。这里要多晃一会，大概晃3分钟之后，咱们将大蒜全部倒出来看一下。这个时候大蒜的外皮就已经和大蒜脱离了，咱们再用手轻轻一剥，大蒜皮就下来了。这个时候看一下大蒜有点已经脱落了，非常快速的就能够脱皮了。这个方法也非常简单，非常快速。剥大蒜技巧5，瓶盖剥离法，就是用上塑料瓶的瓶盖，我们可以一手拿着大蒜，一手拿着瓶盖，然后用瓶盖在蒜头上刮下来，这样也可以刮下一层皮，直到把所有的皮剥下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方法也很简单实用，操作起来也不伤手。平时我们直接用指甲盖去剥皮的话，手指就会觉得痛。有了这个方法，不仅可以保护手指甲，速度还会更快。剥大蒜技巧6，暴晒去皮。首先，我们把大蒜的外皮给它去掉，然后一粒一粒的给它抠下来。不管你是用哪一种方法去皮，把蒜瓣给它掰开，这是必须的。掰开以后，给它放在一个漏篮里，放在太阳下面晒。蒜子经过2天的晾晒，里面水分一收，外皮和蒜子有空隙，不用指甲抠，用手轻轻一掰，光溜溜的蒜子就出来了，不辣手，不伤手，方便又快速，1分钟最少也可以剥1斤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内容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不要忘记关注我哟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